好，十三威 ，OK， 我有漂亮，好，小心鬼，幸好没漏，幸好没漏，我们就不用太出血。当你知道对面怎么样杀你的时候。退好打防恩吗？如果你存一打一的话，绝对是好打啊！存一打一，存一打一，你只要拉扯的够好是可以打。只是他还怕其他角色，你看这把，你看这把怕谁？基本上，特尔这角色呢，你就是除了射手以外都怕。对，角色就是这样，你要靠你自己的强大的观念跟走位，你要很专注啊，不太能分心啊，玩这种类型的角色的话。小心草丛！我以为虎杖是直勾，哦，我那时候好像也听你们说是直勾。但他后面好像有说什么特效，好像有改吗？对，变成抽奖，我也不知道，真的是。这个你打，吸到 ，OK， 你过来摸，再摸，好了，好，辛苦两个，你给你，帮你缓一下兄弟，帮你 A， 帮你 A，OK，、OK, 我尽力了。你们是不是找错人了？我只是个，哎呀，这卡瑞兹怎么死掉？特效这么逗，那个音效这么逗是怎样？我第一次听到他这么逗的音效。看我这种音效，很好痛。得，抱歉得。哎，卡瑞斯来了，紧张了哦。A 到，没瞬移，有没有队友帮一下？带你兄弟 A 起来。好，往前走，直接往前走。二技能，缓速一脚，再 A， 哇。好，没关系，抓就不错。你们是不是找错人了？这新鬼在下路。黑暗不足为惧。An enemy has been defeated. 魔的道路。魔龙。等下缓一下。凯撒降临。我们缓一下去吃龙。拉出来吃。哎呀，在下，那白也死掉可以吃，直接吃掉，不用拉。他们根本不敢过来抢，直接吃啦，兄弟，别再拖啦，白也死掉，赶不赶快吃一吃，兄弟。魔龙已被击败。对，赶快吃。在那边拉浪费时间，那个龙超不乖的，一直不出来。正在被攻击。哇！来回招，请求集合。战争中，唯一平等的只有痛苦。冲锋！哎，接满！路过是不是兄弟？吃完红区想将路过，朝里面一堆人哦。满汉全席，好不好？给他一波满汉全席。请求集合，防御塔正在被攻击。接满，哎，开不出招。我们这个 CC 券接好接满，各位动都动不了啊，多一个 CC， 你们知道？没有我这个大招，那个牛就动了。他那个挑起来，我们再接个大招哦，刀控。我们这是三连控组合。哇，特那个青蛙全部吸血，我大刀直接中，克里亚全部中，你们知道，全部给他下去。我撑。大招还在冷却中。有魔王在中。我方魔龙路防御塔正在被攻击。好的，我知道。拉扯。哇，他直接掉一盔，有纸币。小心敌方在草丛埋伏。最让我恐惧的是未知。OK， 这样子反拆，拉出来，拉出来，拉出来。我中，上路应该掉了，我们这样还行。范围扩张。刚在那边西南区西太久，掉就跑。凯撒路防御塔正在被攻击。没事，兄弟，稳住，能赢。稳住，我都会带你赢的，真的。不要紧张。我会点亮你的道。不要害怕。请求集合。这个龙，我先走了。行。踩我吗？你踩我吗？你踩我吗？你确认？我瞬移都不缴，怎么样 ？OK， 还是要得缴一下。他那个二闪盯着我，还是得缴一下。虽然那看起来不会中，以防万一，动了就尴尬了，各位。没关系，别在意。罪恶的心。我们继续回线了。大招还在冷却中。这个位置打很糟哎，红空去有那个叶娜。OK OK，
像他从那边切啊，他从我们那个红区扫切过来，我们就爆开了。像他从那边切，我是保扫站位的，你们知道？保持一个叶娜从红区切的站位吧，准备射他。结果他是走那边，他是给我大招，被开了。OK， 摸个几下也舒服，反切 OK 拉一下，拉顺眼，没有顺眼那你就去死了。请求集合。反射掉了，中路各位。动形态是不是？打野中路还在，大招还在 OK， 连位移闪击。正在被攻击。这个红区烟奶有些蹲进来，你知道？他有些蹲进来，蹲到了，但是他没顺眼。没算你兄弟，知道你，我是知道的，你知道，但我没招，没办法。大招还在冷却，因为我闻到那股味道，我们嗅觉灵敏，好吧，闻到那股味了。凯撒已被击败。这个造型是你们要上线签到，上线签到解活动才会送。我这个是因为有不双合作，所以提早先给我，玩给各位看，好吧。队员开点，好，十三位 ，OK， 我有漂亮，大家不错，小心腿，幸好没漏，我们就不能开虚线，换他一个进场，我们就爆开了。小心草丛，好，十三位，保住三位，不知道怎么早就死了，我说那么多，结果他早就死了，好笑吗？不知道什么时候死的。这城村右方中路防御塔正在被攻击，罪恶的心是开有点尴尬哦，打不到。大闪听到，兄弟，按你的一闪呢？被这吸鬼，不是这包直接路过，什么意思 ？OK OK， 左边有死，那还行，那我可以接受，那我可以接受。最让我恐惧的是未知。下路叶娜在上，对，叶娜在上，安全了。使我见剑。OK， 飞上，我们不要在中路打群战中了。这上路给女超顾，最好是小心顾啊！女超跟我们打正面比较小，小心顾是最好的。正面，哇，真的假的？兄弟们，你们两个二打四啊！完了，我来罩你的兄弟，他牵你，我要帮你的。给点视野，飞啊！不可能吧？哇，就他是一闪过来切我啊！有点凶，有点凶，个人有点凶。大刀帮你印下，漂亮！来，防地人开点。瞬移还在冷却中，对不起，要转中路。这个，请求集合。OK， 给对面一点压力，我们要继续压下路。兄弟们，下路压压，他没瞬移，来这边你魔王出来了，我们先往后拉一下。辛苦也出来，我们知道保持上位哦，这波很危险。更有等飞补我。打蓝区，让我恐惧。请求集合，请求支援。干嘛？你在干嘛？干什么东西？开始撤退。这是帮我打一刀。往后拉，往后拉，直接往后拉。没事，这位置很好。A 刀，结束。A 刀，再还一个。对，拉不到的，都差一点。站位保持好，各位。完美的输入点位啊！想弄我就给他反晕，知道？反晕给他一套，耳机就差一滴。我们牺牲我们的韧性换来这个成功啊！对的小，对的距离，知道？知道吗？这个可能有新鬼，找下。新鬼，找下。这有破甲，我已经死掉了，无敌的存在。烧个牛，这波一波了。我最后不知道他们怎么守，只要我保持好站位。不过烟老师，他兵再开起来 ，A 到结束，再 A， 直接连到底 ，A， 然后他这波有瞬移，他这波有瞬移会切我，还在摸主导，没赢过，漂亮各位，完美的站位，各位真的是完美的站位，在对面如此不友善的阵容，我们玩这种玻璃大炮照样处理，各位照样处理。完全不给对面任何一个机会，我这把扛伤应该不到10%，真的，我这把扛伤不到10%，我体感是很深的，对面根本没摸到我几次，你知道？没摸到我几次，应该扛伤不到10%。OK， 10.3，刚刚好，各位。
讲得好。我们把所有人对我不友善的那个想法都记在我的脑海里了，你知道？当你知道对面怎么样杀你的时候，你就不会死。好吧，可以吧？加上这个造型，还给我一股力量，你们知道？我最爱的造型，好吧？我最爱的颜色了，不是我最爱的造型，我最爱的颜色，你知道？一个蓝色，那个花直接绽开，那个异性的，你们知道？你们知道他那个异性的样子？人说就是美丽 ，OK 吗？美丽。只要上线解活动就可以免费拿到这个有特效的造型，好不好？有特效的免费造型，很难得哦，好不好？很难得。二十二，今天我造型是有特效的，可以祝我生日快乐吗？大家好，我是空巴汉032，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如果还想要看我拍什么类型的影片，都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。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